出大事了！台风沙德尔撞上天文大潮了。现在沙德尔距离浙江台州越来越近了。一个好消息是，它的强度变化不大，预计会在8月28日凌晨至中午登陆。登陆时的强度为12到14级，顶多算是个强台风。登陆后强度还会逐渐减弱。坏消息是，沙德尔这次撞上了天文大潮，将会产生叠加效应，要比普通台风登陆的风险更大，有可能会淹没低洼地区，引发漫堤海水倒灌，导致河口排水受阻，加剧内陆积涝。先来说说沙德尔这个台风，8月19日出生，24日发展成超强台风，26日凌晨进入东海后，它突然转向西南方向移动。这种路径在1949年以来的70多年观测史上，算上它一共就出现引6次，极大增加了预报和防御的不确定性。而且除了天文大潮，沙德尔这次登陆还赶上了东海的开渔季，大量渔船在海上作业，对当地渔民来说也是个挑战。现在沙德尔的外围云系已经开始影响上海和浙江东部。根据中央气象台发布的预警，沙德尔登陆后将会给浙江、福建、江西、湖南、湖北、广东、广西、云南、贵州等地带来强降雨，并会同时叠加2个风险。第一个是暴雨，8月以来浙江降雨量早已破纪录，这次沙德尔影响的降雨区又与前期的多雨区重叠，山体土壤早就喝饱了水，致灾风险在不断加大。第二个是风雨潮，风在吼，雨在倒，海水也在涨，综合灾难套餐一起送到长三角。这里还是全国人口最稠密的区域之一，堪称本年度对江浙沪人民的一场终极大考。这波您若是不打起12分的精神，可真没有地方去买后悔药。再来说一说浙江乐清湾这个地方，当地人管这里叫风水宝地，这不是夸奖，而是一个地域笑话。作为一个半封闭海湾，整个海湾向内收拢，气流进来就会被地形挤压加速，海水也会在湾内不断堆高。往年多少台风从玉环上岸，穿过这里能量几乎没有损耗。像今年的台风巴威和白海豚都是先在台州玉环登陆，在乐清湾溜达一圈后，又在温州乐清2次登陆。现在沙德尔朝着台州奔去，大概率还是一样的路线。别看这次沙德尔登陆时的强度，大概率会和巴威差不多。之前江浙沪人民嘲笑巴威不如2档电风扇，但你要知道，沙德尔上岸之后不会立刻散架，而是会继续向西偏南往内陆杀过去。12级的大风就可以将大树连根拔起，让广告牌、围挡、铁皮屋顶如同纸片一般乱飞。若是13、14级的大风，户外根本就站不住人，而且沙德尔风圈铺得极宽，就算你不在登陆正中心，甚至距离登陆点有上百公里，到时候照样会吃强风的苦头。更何况还叠加要命的天文大潮，所以江浙沪的朋友听我一句劝，别看又到周末了，这2天先别急着出去浪，先把阳台的花盆收了，将车挪到高处，车窗关严实了，充电宝准备好，食物也备足3天。你要知道，台风从来不讲武德，浪头随时可能会越过堤岸。山区居民盯紧山体，及时关注官方通知；城市居民别跑去海边拍巨浪，老老实实躲在家里，别头铁去和台风硬碰硬，因为你根本斗不过它。